大家早安，今天要跟大家一起吃的是全联起司记的新品哦。这一次起司记是跟快乐牛联名的哦。我们今天总共会吃5个品项，小菜今天也到哦。大家早。那这5个品项呢，分别是焗烤夹心起司蛋糕、长条乳酪千层蛋糕、乳酪夹心蛋糕卷、乳酪火山布雷、法式流心乳酪塔。那我们就开始吃吧。第一个是焗烤夹心起司蛋糕，价格的话是99元。那它是戚风蛋糕，里面的内馅是奶油乳酪，外层再淋上快乐牛高山乳酪，再进行2次烘焙。它的外观还蛮漂亮的。它的戚风蛋糕比我想象中干一点的。它的戚风蛋糕不是那种松软蓬松湿润的哦，是那种蛋糕有点干，然后偏扎实。中间的那个奶油乳酪内馅，我觉得给的不够多，没有很多，但它乳酪味道蛮香的，鸡蛋的味道很蛮浓厚的，它是那种鸡蛋香奶香这样。我觉得是好吃的，就我个人蛮喜欢的。那我自己本来就蛮喜欢吃起司类的甜点这样。我觉得戚风蛋糕就是吃到淡淡的那个起司的味道，然后它乳酪馅就会让你有味道上的变化这样。乳酪馅也是有乳酪味，是不一样的味道的，我觉得还蛮好吃的。因为它缺点就是有一点干。然后这一次全联起司记的品项，我觉得都不便宜哦，就是以及全联的甜点来说，如果它蛋糕再湿润、蓬松一点、松软一点就好了。内馅比较少，吃到这地方就是可能只有蛋糕没有内馅的时候，就觉得有点无聊。给几分？6分。我觉得这和我认知中的戚风蛋糕不大一样。它中间有吃到起司的话是还不错，就是没有吃到起司的地方就会觉得有阴影的。它整体也不会太甜。它的咸度是微微的咸的，我觉得我给它7.5。再来下一个是长条乳酪千层蛋糕，价格的话是99元。那它是使用葛瑞尔起司粉还有加州乳酪去制作的。那我们就开始吃吧。我觉得这次可以吃5个甜点，好幸福哦。我觉得有点太多了。这款咸度比刚刚那一款高哦，但比刚刚湿润，可是比刚刚腻口。我比较喜欢这一款，因为它的咸味比较突出一点，真的比较像在吃乳酪。它的咸味跟乳酪味都比刚刚那一款再更突出一点，蛮特别，我觉得蛮好吃的。如果可以搭配个什么蓝莓果酱或一些水果的话，应该会更好入口。不然要一个人吃完一个也是蛮有挑战性的。我不会，对我不会。对我会。我觉得它的乳酪是优雅的那种乳酪，就是它不是那种很强烈的那种切达乳酪的味道，都不是，它就是那种淡淡的乳酪味，然后这样子出来。奶香味蛮重的，在尾韵的部分。全联的千层蛋糕饼皮就是会比较水，比较水一点，但是以它的那个奶油调制来说，我觉得它这一次起司的奶油调的我还蛮喜欢的。这样千层蛋糕饼皮就是跟平常一样的水准。给几分？我会给7.5。我觉得整体还算蛮好吃的，可能可以搭配一些其他的东西来解腻。我觉得最让我喜欢的是它 cream 给的还算蛮多的，所以吃起来不会干干巴巴的。然后后面又有一些奶香味会在最后带出来，喜欢。我给它8分，我觉得它比刚刚上一款的焗烤夹心起司蛋糕好吃一点。那下一个是乳酪夹心蛋糕卷，价格的话是99元。它的话是乳酪戚风蛋糕，再搭配多重乳酪馅。我觉得它 cream 不够多，就整体吃起来还是会有点干。但因为它的蛋糕体比较晶莹一点，所以吃起来比较不会跟上一款那么一样腻口。它的蛋糕体是比较松软的，但我觉得蛋糕体本人也不到湿润的程度。那我觉得它的蛋糕蛮香的，因为它蛋糕表皮有撒一些一粒一粒的起司，吃起来蛮像起司。那蛮用心的。蛋糕体上面表层那个其实是比较硬一点，所以它就会有口感上的变化，然后也比较香。这样蛋糕本人起司的味道，我觉得还蛮香的。我觉得它里面的那个内馅啊，白色的 cream 我比较没有吃到乳酪的味道，但是它黄色的 cream 的部分就比较咸一点，
就比较咸甜这样。里面黄色的 cream 比较有乳酪的味道，但它那个黄色的就是只有带一小部分。它那个看起来好像古早味蛋糕的蛋糕体啊，蛮像的。因为它加起司，然后再去烤，感觉更像。它的咸度没有刚刚的千层蛋糕咸，但又没有第一款的夹心起司蛋糕好干，它没有比它干。那款蛮扎实的，我觉得这一款应该是比前面那2款要甜一点点，但都不会到太甜。这个系列目前开到第3款，我觉得都不会太甜。对我来说。它里面是还有这种里面还有乳酪丁，我觉得好惊喜哦。给几分？我会给它7分 ，cream 可以再多一点，但整体也还不错。我给它8分，跟乳酪千层蛋糕同分数。我觉得它们2个差不多，好吃程度差不多。对，再来下一个是乳酪火山布雷，它的价格是139元，这是今天最贵的品项哦。它的话上层有一块圆形的块状物，那个的话是快乐牛葛瑞尔干酪制成的奶酪。产品介绍里面是写说，就是会有微微的坚果跟果香，我们等一下就来吃吃看。然后它的上层呢有铺一层奶盖，然后底层的话是布雷。上面那一块圆圆的块状物真的是奶酪，就是奶酪，奶味很香，不知道是不是心理作用，很像真的有一点点果香它那个奶酪蛮香的，就是它一吃会觉得很像就是常常吃到那种奶酪，可是就是吃完之后在嘴巴里面会留一股香味，我觉得蛮清爽的。奶盖，有哦，它奶盖是有微微的咸哦，咸甜这样。它的布雷就是滑嫩好吃的布雷。奶香味很浓，这一款是那个奶味聚宝盆。你在说什么？这一款就是喜欢喝牛奶的人会爱，但是喜欢起司的人不一定会爱。我觉得如果是抱持着要吃快乐牛的起司的心，可能会有点失望，因为我觉得它乳酪味道不是很明显，但它就是有个浓的奶香。它那个奶盖偏甜哦。我觉得这款还不错，可是它跟前面几款比起来，比较相对不是我的菜一点。它口感上的变化比较少，因为它全部都是 cream 跟冻状，然后味道也是，就是它就是一个浓厚的不同层次的奶味，起司的味道稍微淡一点啦。那布雷我觉得还蛮好吃的。给几分？6.5。我觉得那个奶酪蛮好吃的，布雷加奶盖对我来说有点甜，但奶香味还不错。口感跟味道变化比较少，所以比较容易让人家觉得腻。然后139元，如果是以乳酪为主体的话，我觉得有点不及格。给它6分好了。最后一个是法式流心乳酪塔，一盒有2个，价格的话是79元。它的话上层有乳酪丁，内馅是乳酪馅。然后里面有奶黄流心，分小菜吃一半。它的塔皮不是酥脆的哦，它的塔皮是有一点厚度，然后蛮干的，是松松的。这款要配茶，这款是我们今天吃下来最干的品项，因为它里面是乳酪馅，它在更里面的那个奶黄味道会有点被盖掉，还是会有那种微微咸蛋黄香味啊，没有我想象中那么浓。那它咸味是有的，乳酪味道也蛮浓的，它的乳酪味道比刚刚前面几款都还要强烈，也比较容易人家腻。然后这款蛮甜的，如果它奶黄味道可以再多一点的就好了。给几分？我会给它5分，我觉得还是吃得到它乳酪丁的一些味道，虽然说塔皮有点太厚了，对我来说也算是真材实料啊，这还 OK。我给它6.5，刚刚那一款6分嘛，这款6.5，我觉得它比刚刚那一款再更贴合今天起司季的主题，味道跟口感层次比刚刚那一款丰富。我觉得它有一个小缺点，因为我觉得它奶黄的量有点少，然后流心它也没有流出来，而且有点格格，可是它没有流出来，所以对我来说有一点点小失望。不好意思，今天最值得推荐回购的品项，就是你有可能也会回购的品项，有吗？长条乳酪千层蛋糕，我最喜欢那一款。乳酪夹心蛋糕卷，
我觉得它也还蛮用心的，起司的味道有，然后而且有很多不同的口感，我还蛮喜欢的。吃饱啦，大家下次影片见啦！记得按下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下次影片的通知哦。拜拜，拜拜。我们上一个有评分吗？我想不起来，我想不起来。我当机，我当机。